好了，各位，no sir，我什么叫嘎们呢？来，各位，这2天没有发片嘛，最主要原因是因为我一直在开发一个东西，然后呢，再加上呢，我们礼拜六就是明天，台湾应该是没有办法同步啊，比较可惜一点，但没关系，好不好？为了弥补这个缺失遗憾，我准备一个很屌的东西 ，OK 吗？也是跟这个研究项目是相关的，好不好？来，各位，这一张是我们的一个这礼拜预定要登场的 GAV 的一个2期啊，就是我们的巧克力，好不好？先暂定它为巧克力啊，因为有这样还是测试卡，所以呢，我没有把它设计很完整啊，但基础的骑士形象跟它的一个 logo， 我还是有把它设计上去，名字我是没有放上去，比较抱歉一点点。然后再加上这边的话有个条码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还没结束，这个是我们一直没讲特点嘛？对，抱歉，这我已经把它拆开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它就在我们的这里啊。这一张画是我们的 Camilla GAV， 如果假设你有购买的话，它会赠送的一个限定特点啊。我真的超喜欢这一次的人头卡，你知道吗？虽然说整体就是满满致敬，但只要是沾扯到有一点 Decade 的感觉，然后呢就是致敬的话，基本上大家都是绝对会买单的，好不好？毕竟 Decade 大家是最爱的啊。然后这个话是我们的 Camilla GAV 啊，不错，这边的话一样的条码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毕竟你也懂啊，这个年份是真的比较新，好不好？而且是以特点的方式贩售，所以呢。有发现，我们使用累卷驱动器，它一样只能刷卡梅拉，虽然那共同性蛮炫，就是了，好炫哦。虽然说整体一样是可以刷到，但无论是在必杀技还是在变身上都没有形成任何特殊影响，就非常可惜啊。所以呢，今天为了他们2个，我还特别搞了一张卡梅拉。GAV OK 吗？对，没错，这个话是 Decade 版本的，好吧？这样看起来比较炫一点点。但是空有这3张卡，基本上你刷之前的 2.0， 然后或者我们 Legend 或者我们的品红，这样都刷不出任何音效。所以呢，这个话我今天不会细说吧，因为毕竟这个话还在开发中啊。但是可以让大家看一下，好不好？就是有发现，我们10亿前的 Decade 就在这里了。到时候我会解释一下原因。基本上还是蓝灯，好不好？这样的话就是大家最熟悉的那位 Dark Decade。但是这个比较屌的点是，它是可以搭配这3张。进行一个使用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我们今天的话就来稍微抢先试玩一下我们的 GAV， 让我们的确进行变身，然后并且同时还要先行游玩一下我们的一个巧克力的一个完整音效，好不好？来。来，各位。这样子，我们卡梅拉 GAV 就变身完毕，好不好？哇，还在用蓝灯，不错。不愧是10亿前的 Decade 的话，拥有全部骑士的一个力量。哇，好帅哦！完成这个还在开发中，到时候隔几天我会再做一个完整介绍的一个片段跟大家讲一下，好不好？只是这边我们先让大家知道说，这个话是有能力可以新增我们的一个骑士 ，OK 吗？然后呢，这样子的话就完整变身完毕啦。其实我本来还想要让大家再加一个 GAV 这样的一个音效，但好吧，这个日后我们再调整。但至少我们现在这边的话是可以完整玩到我们的卡梅拉 GAV， 好帅啊！而且果然就是它蓝灯才最有感觉的，好不好？这样子的话才是我们的 Dark Decade 的话。这个话是我们第1张啦，我们在这个 Legend 的版本这边我也是有新增一些音效，我让它整体更加的完整，好不好？大家听就知道了。但只是插叙武器好像会反过来，因为毕竟 Legend 跟我们的 Decade 的操作方法其实差蛮多。因为我未来应该是会想要弄，就是让金卡系列可以全部是还原出他们的音效嘛，所以呢，未来可能玩金卡时，可能要反过来玩就是，虽然这样看起来有点蠢，但好像这也是最终解了。这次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个点，基本上我们这张金卡是可以完全读取到，而且完全没有问题的。来，我们再来测试一次哦。你发现刷入之后呢，可以完整听到我们的一个 GAV 腰带它的一个全部音效。可能差咀嚼，因为我不知道放哪里，直接以这个方式啊，就是抓下去之后就直接进行变身了。这样子，我们的一个 GAV 就变身完毕了。不错，超级无敌帅，而且可以玩到完整的一个 GAV 腰带啊。然后呢，最后再就是，毕竟我们 GAV 已经展示完毕嘛。
不错。再来就是我们的一个巧克力啊，巧克力这张的话，基本上我还没办法设计它的卡背，好不好？所以卡背我就没办法给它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暂时谈到这一面。然后呢，因为我觉得它明天才发售啊，但官方有公开出一些音效，所以呢，我也把它加进去了。然后呢，一样是属于完整版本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这个话就是嘴巴几乎变成前的一个待机音啊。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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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们的巧克力就变身完毕啊！虽然说没有设计 logo 有点丑，比较抱歉一点吧，但至少我们还可以看到骑士形象。基本上这就是明天预定公开的一个2期的一个变身音效，好不好？整体人听起来感觉蛮机械化的，但也很合理，好不好？因为毕竟在设定里面是那科学家把他的卷子偷过来，然后拆解之后呢，而开发出这东西啊，所以呢，整体音效听起来很合理、很正常。比起卡普那种比较生物感来讲，我们的2期这次就是属于人造感啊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有种感觉就是它的上限就是在那里啊。我自己觉得，当然整体还不错，但它的变音效其实还是蛮狂野的一个风格。我们一样稍微再听一次 ，OK 吗？对吧？整体听起来就是有一股那种机械感，但是不得不说，跟上一季的黑钢有一点小壮的感觉，一点点。还不错，还不错。哇，整体就是非常非常机械感的一个音效，还行吧，还行吧，但就感觉跟上季蛮相似的，一点点，蛮期待未来它大概会进化成什么样子啊。虽然说它整体它的道具有一点点局限性的。好了，各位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嘎布跟我们这一次的一个2期先行的一个体验，好不好？未来的话，我们应该可以玩到更多先行体验啊，毕竟有这个在之后呢，我们 Dark Decay 就是这么厉害，好吧？不错。所以呢，基本上就大家稍微期待一下，下一波应该会先把这个制作完成，然后呢，再下一波应该是我想要导入 Zayn 的一个系统。毕竟 Zayn 的腰带，我真的太想玩了，它到底什么时候才会预购？不知道。所以呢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一个 Dark Decay 卡的一个先行开箱。如果喜欢钱包，弹幕小姐，